为什么现在过敏的人越来越多了？一到换季呢，就流鼻涕、打喷嚏，甚至呢是皮肤出红疹子，是因为这些人免疫力太差了吗？可能颠覆你认知的是爱过敏的人并不是免疫力不够用，反而是呢免疫力有些过强了。我们身体的免疫系统本来是应该去识别攻击敌人的，但是在过敏的人里，他不去专门的去对付那些细菌病毒，反倒是把花粉、灰尘这些本身对于身体没有太大伤害的东西错认成了入侵者，对他们进行重拳出击。其中呢，里边的导弹大王就叫做组胺。我们出现的流鼻涕、打喷嚏和皮肤起疹子这些症状，全部都跟它有关。那对于这些免疫力过强的人，在过敏季怎么才能舒心度过呢？首先就是要尽量远离自己的过敏源。如果呢咱们是对花粉过敏，那就要养成戴口罩的习惯，平时少去公园那种花草多的地方。如果是螨虫过敏呢，就勤晒晒被子，把螨虫杀死。如果是灰尘过敏那就买个好点的吸尘器，让家里边一尘不染。第二就是通过药物把组胺这个导弹包给控制住。现在临床上最常用的就是抗组胺药，像比较早就进入临床的氯苯那敏、苯海拉明，它们起效非常快，但是副作用呢也比较大，像嗜睡、注意力减退等。如果白天需要工作、开车，或者是呢对于那些老人、小孩这种对于副作用更敏感的人，指南呢推荐第二代新型抗组胺药，比如盐酸非索非那定。那它相比于老的抗组胺药安全性更高，能够快速缓解鼻塞、打喷嚏和流鼻涕的症状。第三呢，就是对于那些鼻炎症状非常顽固、药物效果很差，同时还存在失眠、焦虑等植物神经紊乱的人，还可以去疼痛科尝试做颈交感神经节阻滞术。这个小手术是近些年来的一个新技术，那它通过阻滞颈部的交感神经，也可以达到控制症状的目的。一般一次治疗可以管半年左右，但是孕妇、高龄老人和小孩并不太适合做这种治疗。具体的情况还需要到疼痛科进行详细的评估。最后总结一下，虽然过敏目前还不能根治，但是只要能够做到避免接触过敏源，用对治疗药物，也同样能让症状少反复，我们少受罪。